大家好，我是川哥。我们河北这2天的天气可是不太平。昨天石家庄和北京都是通知停课1天，我们这边是今天上午通知停课半天，阵风能达到8级到10级。哎呀，反正就是大家还是要注意安全啊。这不，我们那个库房的房东都提醒我们，把2楼的所有的窗户啊都给关上，车辆离房屋远一点。然后呢？然后会刮大风被砸到呗。楼下接孩子的又开始堵车了。老大老二的学校都通知了，今天下午不上学，现在去把他们接回来，让他们在家里猫着。目前风和日丽的，没啥事儿。对，今天天气不错，挺风和日丽的。我们下午没有课，我感觉挺爽的。这小孩们肯定觉得很幸福。幸福来的太突然了，多放了半天假期，小朋友估计挺开心的。接你回家走啊！家门口。默默都懵了，平时没接过。这我俩今天来干啥呀？本来想着默默这么瘦，刮个大风再把他刮跑了，结果拎他这书包就得有30斤沉。有大风我也不怕，可以抱树。你们在这等着吧，我去超市多少买点菜。可以，走吧。这场面有点大，结账需要排队，菜品也几乎没有了，称菜也需要排队。大哥，人家超市里边都在抢菜，你倒挺淡定。咱们家那2个大冰箱就是我最大的底气，知道吗？都是吃的，咱吃不上菜，咱吃肉。我也懒得排队，没买。晨晨这儿来。得了。你俩咋都一个毛病了？爸爸，我爸爸抱呢。你爸爸背着了。你不会走啊？晨晨纳闷了，怎么今天没睡觉就回家了呢？还要去幼儿园吗？不去了。去呀。晨晨，上了半天学就换鞋换裤子了，又尿裤了。趁着大风还没来之前，我们要去库房紧着发货。目前大风还没有刮起来，该发货该发货。得发货，人拍了，要赶紧啊发到手里。预报着今天晚上8点开始刮，要刮到明天的下午5点。别耽误咱们回老家就行。拿着这半袋面，咱们回家蒸包子吃去。家里都没面了，中午就想蒸，结果没有面了。也要关好库房的门窗，确定一下这个窗户都关好了。今天房东还提醒了，不知道这个大风能不能来，反正人们的防范意识很高。然后早上就开始抢菜了，不光是我们小区啊，全部都在抢菜，整个汤市。这个小孩去超市跑得贼快。买个奶嘛。啊，你看他，你想买菜都是空的，没有菜。对。这超市的菜篮子都是空的，都被抢了。麻烦一位人哈，买包水，抢包水。小晨晨还买个水枪呀。你又不白来超市是吧？起风了，看到没有？啊？又起风了。现在是谈风色变，起风就害怕。